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维莫。我今天这支影片呢是要来开箱 MacBook Pro 16寸。那我等一下呢也会有我当天去买的画面，对，所以大家就看下去吧。我现在要去101的苹果买笔电，然后买完笔电之后，我等一下晚上要去吃拉面。我昨天去吃一兰拉面，但是我觉得还好没有我想象中这么好吃。然后，所以晚上我要去吃一间我觉得超级好吃的拉面。那我们现在就先去101里面的苹果。我现在要进去101了，那我们等一下呢？可以看到苹果喽。那这个900元的费用，好尴尬反正我现在就说先来做个简单的开箱，然后检查它有没有瑕疵或问题，可以当场反映。那现在开箱完之后呢，回家之后会再开制式的开箱，就是操作一下它的界面跟测试它的速度。那我现在就是来做简单的开箱，去检查里面到底有没有瑕疵，应该是没有啦。那我开箱了。非人为造成的，所以它自己坏掉的，它是不收费。有吗？开喽。如果类似用它吵。好。最后一个。它断掉了。不会，不用客气。那这个是刚才购买的那个。我觉得买新电脑啊、新手机最爽的时候都是撕这层膜的时候。那接下来我们就继续设定，然后。现在基本就是最简单的测试都已经测完了，就是目前看看也是没有什么问题的耶。那我们现在就回家做一个正式的开箱喽。啦啦啦啦啦！终于买到了一台超级厉害的苹果电脑。这一台呢，我拿个盒子给大家看好了，因为我个人真的很喜欢苹果电脑的盒子它盒子的设计非常有质感，而且它关起来就完全密封的很好。然后我给大家看一下盒子的正面，它正面呢是长这个样子。我是有客制化，那我客制化的部分就在它的键盘，因为以往我们的键盘是有注音的键盘，但是我这次呢想要试试看拼音键盘。其实我在美式键盘跟拼音键盘中间犹豫了很久，但他们其实没有差很多，他们就只有差几个键而已。对，但是我最后会选择拼音键盘，是因为它有现货，我不想等那么久，等太久了，因为其实没有差多少，所以我最后还是选择拼音键盘这样子。对啊，那我现在来开箱。哎呦，哇，好重！我今天呢也特别准备了我的旧电脑，我要来比较一下新电脑跟旧电脑的差别。我原本的电脑它是2012年年中款，就还蛮古早的。
对，反正就是8年前的时候，我买了一台那个笔电，想说要去学校做报告，然后我就买了2012年的年中的款。那呢，它是长这样子，这样可爱吧？我超喜欢上面的卡纳赫拉。好了，这不是重点，这是我的电脑，然后我用它真的用很久了，然后我真的很喜欢这一台。因为它其实还蛮好用，但是它现在伤痕累累，因为已经真的哎，好多刮痕哦。反正它现在伤痕累累，因为我有爱惜它了，但是它就是真的有时候就是不小心会刮伤。好啦，反正我们就先来做这2台的比较，把它放在一起，然后。首先从外观来看的话，很明显，因为我这台是13寸的，然后这一台呢是16寸的。那从外观来看，就可以很明显看到我这台蛮厚的，然后新买的很薄。对，反正我很不专业，所以我讲出来的就是非常显而易见的内容。好，然后呢，我这台很重，然后但它很厚，为什么很厚？我觉得应该是因为里面有光碟机的关系。你看这里有光碟机。可是我其实很喜欢光碟机，但虽然现在光碟机使用上比较少，但是我还是喜欢有光碟机的电脑。但没办法，因为现在新款的都已经没有附上光碟机了，所以如果要的话，只能去买外接的。然后还有就是它上面这边很多接口，但是有一些已经蛮古早的，就是例如接到电视 HDMI 就是的话，还要先用转这颗方方的，有没有这个方方的？然后还要去转 HDMI， 就蛮麻烦的。好，我也不知道它叫什么名字，没关系。然后呢，我先说，我觉得我旧的电脑跟新的电脑，我喜欢我旧的电脑的地方，就是我觉得新的没有办法比过的地方。第一个就是光碟机，第二个就是苹果的标志。因为旧的电脑的苹果标志，它打开的时候会发光，我好喜欢这颗苹果会发光的样子哦。可是新的呢，就是像镜面一样，就是它不会发光，这让我有点失落，因为我喜欢会发光的东西。这样，我现在来比较它的键盘，因为我觉得键盘打字的那个手感也很重要。我先开一下我电脑。我的键盘呢，因为它是我的电脑是旧款的剪刀式键盘，对，剪刀式键盘。然后新的这台呢，它也是剪刀式键盘，但它是新款的剪刀式键盘。我转过去给大家比较一下，好拥挤哦，等一下哦，这样子应该可以吧？这样录到哈，好，那我这一款呢是旧款的剪刀式键盘，这一款是新款的剪刀式键盘，我觉得打起来是差不多感觉的，可是这个比较薄，我这款的剪刀式键盘它其实做的蛮厚的，那这款呢其实比较薄一点。可是按下去也是蛮舒服的。然后中间苹果好像中间有出过新的键盘，就是在这2款之间的那段期间，我不确定是什么时候，它好像叫做蝶式键盘，对，蝶式键盘。好，它叫蝶式键盘。然后我之前有用过，因为我朋友有买过那个蝶式键盘，我有用过。它呢就是手感比较差一点，可能按上去比较没感觉，然后就是你到底有没有按上去，可能感受不太到，因为像这种就有咔咔咔咔的声音，然后那种就是比较没有手感。可是我个人很爱有手感的键盘，所以我会比较喜欢剪刀式键盘。然后因为我个人真的很爱那种咔咔咔的感觉，所以我自己在家里呢也有买一个那个机械式的键盘，它会咔咔咔咔咔，重点是它会发光哦，我真的超爱会发光的东西。反正那个光还可以自己做选择啊，太讲太远了。反正就是键盘的部分呢，这2款键盘我都很喜欢，因为它们通常都是剪刀式键盘。对。再来还有个差别很大的地方就是触控板，我这台的触控板很小我再转一个方向，就是大家可以很明显看到我的长是这边的宽。就是你看我触控板真的很小，而且我这个压下去是会有声音的，
就是这个压的那个动作啊，需要比较用力，然后它很有手感。然后这边呢，就是比较没有声音，可是还是很有手感，对，然后我这个曾经好像有坏掉过，我不知道为什么我之前有一次啊，压下去的时候会变成2段，嘎嘎嘎嘎嘎嘎，然后之后莫名其妙又自己好了，我就想说这还有自动修复的功能。好，那我们就里面键盘的部分呢，就先教到这里。那我们现在呢，来比较一下这2台笔电的音响。我自己试听的时候，我就觉得这台的音响真的太厉害了，它的音响音质真的太好，而且很立体。可是因为我觉得我这台2012年出的，我觉得在2012年的时候，这个音响我已经觉得其实已经很厉害了。但它现在科技越来越强大，这一台真的超厉害。我来放一下给大家听。好，我们先听到这边，然后我们再来放这一台的声音。So steady, even gold won't turn your tide. We flow together like an ocean. 好，我们也是今天听到同样的地方，大家有没有听得出差别？我觉得这2台的声音真的差很大。这台声音就是比较扁，那这个声音就是比较立体一点。我觉得能够在这么扁的一个机器里面放出这么立体的音效，我觉得真的很厉害。对啊，那这就是我这2台电脑比较。那其实我自己我有自己很喜欢的一个那个小音响、小喇叭。然后呢，今天其实我有把它带来要比较一下。那我们等一下就来比较看看的小喇叭有没有更不一样。好，那我喜欢的音响在这里，是不是很复古？它叫做猫王音响，然后我会买它是因为它的风格非常的复古，所以我私心想要来比较一下有什么不一样。那它呢，我觉得它很厉害的地方是它除了前面就是一般放音乐的地方之外，它后面这边其实有做那个重低音的我觉得很厉害，这么小台，然后后面还有做重低的音效，但是重低的音效好像需要那个墙面才能够打回去，但是我今天就直接就放在这边放给大家听啦，看有没有谁比较好或不一样的地方。我查到了，好。I've never known a love so steady. Even gold won't turn your tide. We flow together like an ocean. 好。 Every low. 那大家有没有觉得谁比较好听，还是你比较喜欢哪一台的话呢？你可以在下面跟我说。好啦，那就是我们音效的比较，就到这边结束啦。好，那我们就先请我们旧电脑先移架到旁边去。然后这台电脑呢，我之前在查资料的时候啊，还有发现它一个很厉害的地方，就是他们主打说他们的麦克风也是很厉害，他们有达到录音室等级3的麦克风阵列。可是我不知道录音室等级3是什么意思。那我们呢，等一下呢会放一段比较这2款麦克风的影片。Hello， 这是 MacBook Pro 2012
年中款的录音测试，那就这样子咯。Hello， 这是2019年 MacBook Pro 16寸的录音测试，那就先这样子咯。好，那以上呢就是我们比较麦克风的结果了。那我的电脑的比较以及介绍我就先到这边，因为我也没有到很专业，所以我就是完全凭自己的感觉还有使用上的心得来跟大家做介绍。那么我接下来想要再介绍一个东西也是很重要的，就是保护壳。因为我们都买苹果的产品这么贵，所以我们一定要有保护壳去保护它的外观。锵锵，这是我在当天的时候就有买的保护壳，我觉得它超漂亮的耶。它跟我旧的其实很像，对不对？我拿旧的来，那我旧的来，我旧的在这边。好，拿到了。你看跟我旧的其实蛮像的，但大小差很多哎，有没有？大小差很多。但是我觉得两款都很漂亮，都是灰色，然后有点就是灰色交织的纹路嘛。对，那这一款呢，我觉得它呢好像可以放15跟16寸，它上面是写15跟16寸都可以。那我就在当场我也有试装看是 OK 的。那我现在呢就是给大家看一下这一款。这款我觉得还不错你看这款，但这款它是要怎么装？它是这边有个洞，我等一下要打开，它这边有个洞，这边洞打开就可以了。这边洞打开，它是有点磁性的，它是有磁力的，所以我现在手是被吸住的状态，对，它是有磁性的。所以呢，这一款我觉得还不错，就是它有磁性就不用怕它说可能会滑下来。我觉得很美，它是皮革跟那个布做那个层次吧。好啦，那我们呢就把它装进去咯。里面有干燥包，记得拿出来哦，不然你会发现你电脑嘟不进去。还有有2包。好，有2包干燥包，大家记得拿出来。好，那我们就把它装进去了。这真的它吸好紧哦，哇！它里面纹路很漂亮而且里面感觉很柔软，里面还有那个垫子，就是防撞。好，那我现在要放进去喽。当啦啦啦！它很密合，它密合的很刚好。放进去之后，它离外面还有差大概2公分吧，就是刚好可以吸住的那个长度。然后我给大家看一下它吸住的样子，就像这样子。然后呢，它也不太会掉下来，因为它其实蛮密合的。可是最好还是不要这样放了，但万一哪一天它真的不小心滑下来，就会哭死。所以放的时候还记得还是要这样放。它虽然有预防，好，然后就漂漂亮亮的电脑包，就是凸显一下苹果的贵气这样。好啦，那我们今天就差不多，这个影片就到这里了。那也差不多比较完了，还有介绍到我们新的产品，不是我们介绍到了新的产品，那个保护壳，对，旧的保护壳我觉得不错，它可以这样立着，然后电脑可以这样立起来，也是不错，对不对？好啦，反正这2台电脑呢，我都会用，就是可能功用不太一样。那如果我想要剪片的话，我会用这个剪。对了，说到剪片，我昨天在剪片的时候啊，我用新的电脑它真的很快。它开那个剪片软体，你要把影片丢进去，它超快就处理好，然后完全不会 lag。我就直接这样拉下去那个要剪片的地方的时候，它就真的是很快速，很快速。然后还有一个很好笑的事情就是，因为我昨天有录了一支那个那个叫什么？反正有录了一支影片，然后呢，我就是有录了总共分成100段，我不知道怎么录的，就把它录成100段。然后我原本以为这样全部拉开，然后一次按开启，它会用同一个程式，然后只是像下面这样开很多个档案，可以让你自己点选。结果不是它是直接开100个影片
就像噔开100个影片，然后我傻眼，我吓死了。因为如果是用旧电脑这样开的话，它一定宕机，宕到一个不行。结果昨天那台还是跑得很顺，昨天这台还是跑得很顺，就是虽然有开了100个影片，不过电脑还是跑得动，然后我就赶快把影片关掉，超白痴的。反正我觉得这台就真的功用很棒啦，就是真的，如果是你可能剪影片需要，或者是画图啊，或者是修图很需要的话，我觉得这台还不错，然后又可以带出去玩，带出去做事情，去装文青这样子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开箱影片就到这边结束了，拜拜。